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医生。今天给大家讲解一下感染新冠以后咳嗽的症状。那么感染新冠以后，一般会在什么时间段会出现咳嗽？一般会在4-5天以后就会出现咳嗽。那么有些人大概持续1周左右就会有明显的好转，那么有些人可能会持续1个月左右。那么这个要根据自己的情况而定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咳嗽呢？分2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，有些人他是个嗓子干咳，嗓子地方非常痒，喜欢咳，不停的咳，但是这种咳是干咳，有没有痰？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另外一种人，他这个嗓子地方也不痒，但是老是咳，但是咳这个地方还有一种痰，有痰咳出来。那么这2种情况是不一样的。第一种干咳还属于因为新冠病毒感染以后，侵犯上呼吸道以后，对这个上呼吸道这个黏膜有损伤刺激以后，神经暴露到外面以后，就老感觉这个嗓子地方很痒，又想咳，但是实际上又没有什么分泌物，就属于一种干咳。这种干咳过一段时间很快就会好了，等黏膜修复以后完全以后，神经没有再暴露这个外面以后，这没有物理或化学的刺激以后，这种咳嗽就会慢慢好了。第二种咳嗽属于有痰，我们机体有个保护机制，需要把这些痰、这些粘液、这种分泌物给它排出去。那么怎么排出去？就需要咳嗽，通过咳嗽把这种痰给排出去。如果是第二种咳嗽，我们需要吃一点止咳化痰的药物。止咳化痰的药物包括润嗓子的东西，还可以就是煮这个梨水喝，来通过润肺把这个痰化出去以后，这种咳也可以完全止住。那么这2种情况因人而异，有些人是干咳，有些人是有痰的咳。不管是哪种咳嗽，这个问题都不是很大，主要是刺激我们咳嗽这个神经。第一种是刺激了咳嗽的神经，第二种就是一个机体的保护机制，需要把这种痰排出去。过一段时间，这种症状都会有所好转。所以说，新冠肺炎以后咳嗽并不可怕，过一段时间都会有所好转。当然，在这个过程中可以吃一些对症的药物，缓解这些咳嗽。因为有些咳嗽非常严重的时候，会影响你的这个睡眠，影响你的这个生活质量。那么觉得我说的这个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欢迎大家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我是白医生，关注白医生，健康不迷路。